各位在看韩剧或是学韩文的期间，有没有发现，有时候单字念出来的声音跟自己肉眼看到的字长得不一样？那其实是因为韩文有很多不同的发音规则。안녕하세요 여러분, 저는 와와공입니다. 여러분, 발음 연습 잘하셨나요? 오늘은 꼭 알아야 할 한국어 발음 교칙 4가지를 알려드리겠습니다. 준비 다 되셨나요? 그럼 시작해볼까요? Hello， 各位，大家发音练习练得好吗？今天我要来介绍4种韩文基础发音规则。各位在看韩剧或是学韩文的期间，有没有发现，有时候单字念出来的声音跟自己肉眼看到的字长得不一样？那其实是因为韩文有很多不同的发音规则。今天介绍的会是常见的4种发音规则，分别是连音，还有 p, tig, kiok 的变异音 ，here 的脱落，还有流音化。那么我们就开始吧。第一个是连音，那么我们在讲述规则之前，先听听看，先猜猜看到底变化了什么。먹어요, 있어요, 앉으세요。首先，各位如果有看我之前的40音发音影片的话，就会发现ing在出声的时候是不发音的，所以当前面的字有终声的情况下，终声将会跟后面的母音结合，进而进入连音的状态哦。那么我举几个例子，请各位跟着我一起念念看。하늘이 맑아요, 하늘이 맑아요, 하늘이 맑아요. 스티븐은 독일 사람이에요, 스티븐은 독일 사람이에요, 스티븐은 독일 사람이에요. 오늘은 금요일이에요. 오늘은 금요일이에요. 오늘은 금요일이에요. 接下来是分享，之前我有听我的学生有提过，有些老师可能会跟学生说，有连音跟连音都是没有关系的，你们可以选择要连音或是不连音，但是这是完全千万错误的观念哦。如果需要连音的情况下，各位没有连音的话，韩国人是在那一瞬间是完全听不懂你到底在讲什么的，即使你的声音念得很标准。所以各位一定要记得，一定要连音。接下来第二种是 p, tig, kiok 的变异音，我们一样先听听看，猜猜看它到底是变异在哪里呢？ 감기, 감기, 바보, 바보, 바다, 바다, 다리, 다리。首先，请看这张图表，各位有发现吗？ p, tig, kiok 在字头、中声、字中都是扮演着不同的角色。第一个是 p， 它在字头是无声的 p， 所以例如 바보, 바보。然而它在字中则是有声的 b， 所以例如 바보, 바보。也就是说，它的字如果是出现在第一个字的开头的话，它是念 p 的声音。那它如果是出现在字中的话，也就是说它不是在第一个，它是在第二个字出现的时候，它只是念 b 的声音，有声音的 b。无声跟有声到底差在哪里呢？就是无声的话是以气来带动声音，并没有震动到声带，所以是 p。然而有声的话则是有震动到声带 b。紧接着是 tig 的情况也是，它在字头的话则是无声的 t， 也就是说例句是 다리， 它的声音是 다리。然而它在字中的话则是有声的的，所以是 바다。紧接着是 kiok 的话，它的字头是无声的 가구。然而它在字中的话则是有声的 g， 所以是 감기。那我也来念一下他们在中声所扮演的声音。首先第一个 p， 它在中声的话则是 pop。再来第二个 tig， 它的中声的话则是 hot，
것。再来第三个 기억， 它在中声的话则是학교。若各位对于这3个字的中声有一些疑问的话，可以去参阅这支影片，这里面我有详细的解说。那么我一样举几个例子，请各位跟着我一起念念看。首先是 배우， 它的字首的例句是배우， 비행기， 배추， 볶음밥。 紧接着是 배우， 它在字尾的情况是 김밥， 두부， 수박， 신발。 接下来是 티귿， 它的字首的情况下是대사관， 다리， 드라마， 닭。 接下来是它在字尾的情况下是운동， 핸드폰， 지도， 포도。 然后再来是 기억， 在字首的情况下是과자， 기차， 김치， 감자。 接下来是它在字尾的情况下是생각， 한국， 당근， 지갑。 再来是第3点 here 的脱落，我们一样先听听看。좋아， 많이， 싫어。 好 here 的脱落表示，如果中声是 here， 或者是这后面这2个的情况下，后面若是加上母音的话 here 则是不发音的。那么有举几个单字，请各位跟着我一起念念看。나아요， 좋아해요， 많아요， 끊으세요， 잃어버렸어요， 싫어요。 接下来进入第4个，最后一个流音化，一样我们先听听看。설날， 관리， 1년。 首先这2种情况，第一种是中声的 리을， 或者是后面这2个加上出声的 niên 的话， niên 会变成 리을 的声音。例如설날， 물냉면， 생일날， 실내， 줄넘기， 잃는， 알는。 接下来第2种是中声的 niên 加上出音的 리을 的话， niên 会变成 리을 的声音。例如관리， 한라산， 신라， 연락， 편리하다， 연락처， 원래。 那么今天的教学就到这里咯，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欢迎在下面留言。如果觉得我的影片有帮助到您的话，请订阅我的频道，也别忘了按赞、开启小铃铛，那才不会错过我的首播影片哦。我都会死守在首播上面，跟大家一起聊天，欢迎各位参加。那么就谢谢各位的支持，我们下次影片再见，拜拜。